操，潘老师，你这搞得跟……我操，啊！3A 了，真的。操！你夸张，夸张！因为给了我玩3A 的熟悉感。我操！阿兹里！我操，太标准了。没能改变它的这个函数嘛，就是我想去算一下这个总时间，然后把它算出来一个，这是现在的时间吗？算时间。对，那有这个函数有啊，是哪一个？是 sum 吗？sum。知道了。不是，你这个你这样操作非常的那个，非常的外行，非常外行。我本科直接这个考试无会，我那个大就是计算机无。完蛋了，潘老师，我好像跳到一个地方出国去了。Do not erase。你知道在这儿算是吧？不知道在这儿算是吧？潘老师，等于啊没有，先是一个等于 B 四到 B 四，是四 B。潘老师，我靠！然后从这儿点 ，OK OK， 出来，这样子。哈哈，会还有呢？你还有什么函数吗？暂时是没了。你是不是要把这些全部都加在一起？不，这是不同的人的呀。他已经帮你算了。嗯。你这改的话，他一样可以加了。明白吗？还有呢？没，不用了，暂时没了。你需要排序吗？排序。大写小龙子，小菜大日龙，大写小龙子。我那个卡住了，没有把我挪开。我想施展就开。哦好，潘老师，我在第一个区域站半天，不知道怎么开这个门。我现在知道了。我只有这个用。还给你吃这个，开开心心点个手机。我操！
service. Remaining units contained.我操，卡关了！你卡哪儿了？我先确认一下是不是卡。你现在走到哪儿啊？你表述一下你的。就是一个就室外嘛，大红门的。哦，走到红门，然后呢？然后我找不到过去的路了。过去的路，左边那个房间门没开吗？开了，就是上面好像需要东西。需要电池，你就找电池吧。对，所以我就只好来找电池了，但是我不知道电池在哪儿，操。仔细观察。老师，我就是在到这个红门之前，这有一个桥，这下面这一片空地，我要掉下去会咋样？我才能上来不？你会嘎？哦，懂了。我下面放过那个 Q 窝里，你会嘎？懂了。我刚才不知道我是不是正常方式上来的，我一直怕跳下去就卡了，卡关了。你是怎么上去的？爬上去的是吗？不是，我是用跑。我不知道怎么上来了，就哦，我好像是用旁边这个一个箱子，然后走，就是旁边的护栏，走像走钢丝一样跳上来。哦，没有，就其实那个铁板搭的那个箱子是可以打碎的。哦，好的，大家都不知道，就没有一个人的知道。我说怎么感觉站上去这个？你说你啊，我就说那个箱子它长的。我说怎么看站上去这个桥上，怎么还有点感觉会卡我？电池，操！不要说的那么那个嘛，太凶了，刘老师。那个是什么？我操！剪掉只玩了17分钟，他什么怪物啊？电池，操 ！Where is 电池？哎，哦，啊 ，so good。不好意思，我没看出来你的 comments。没关系，很正常，也就是不必看出。哎，哦，原来这还不是一次性开关。我没有资源了。你说大家都看出来我的感觉无意思。啊？这啥意思？啊，没有说，开玩笑，说给刘老师。
什么情况这是？啊？我不知道我干的是不对的。我猜不是。是这样的，就是我来到一个地上是雪的，雪的上，然后你旁边就这不是一个开关嘛，然后抬上去，然后旁边有一个绿房子，上面还写了一个那个 Namta， 然后我把玻璃打碎了，我以为是那边被门锁了，我以为是要进去，但是我一直进不去，但是迷之后我发现这边这个开关亮绿灯了，但是我感觉好像啊，你打碎了里面的箱子呀，那个laser应该出来了。哦，我瞎打的，其实我不知道我在打什么。然后打碎箱，我打碎箱子了吗？我没看我打。Laser 没出来吗 ？Laser 没出来啊。啊？你又共享一个，我看看。怎么窥屏啊 ？Gary's mode 是什么？哦。啊？啊，你完了！我操 ，Gary's mode 不就是那个很有名的？我操！我分享屏幕上面不是可以检测游戏吗？上面写 Gary's mode。那他妈让我休息一下。可以的。唐老师，你看吧。你左边亮绿灯是哪个亮绿灯？我操！啊！你现在可以用它了吗？可以啊，我刚上去了。但我下来，因为我觉得不太对呀、啊。我操！Gary's mode 不是那个是那个很有名的那个模那个模组，在里面可以搞很多事情啊！我操！那也就是说我你的意思说我要打碎这个箱子是吗？啊，对，应该是这样才对、哦。我以为我打不碎它呢，我操！因为我打了两，我知道为什么，因为我打了两枪，因为我打了两枪，它没、啊、没碎，我以为它打不碎。我现在改。哦，潘老师，你在哪里看到的什么 Gary's mode？ 我看到了。对对对，就是我不是实际那个 Discord 分享屏幕嘛，对吧？一般不是有什么屏幕分享，还有他检测你游戏直接点那个分享嘛。啊。然后他就检测我在玩 Gary's mode。哎，没道理啊，他为什么会检测到你在玩 Gary's mode？ 不知道。哎，潘老师，我差点没看到这有个洞，我操！别骂，算了，有他的渣子不配在这里教导。我操，太夸张了。好黑。你开个 F 可以开手电筒。我看到了。哎，这我怎么出去啊？操！哦，我明白了。你好，我卡关了。你卡在哪里？是第三张图的那个进去，有个地方上去好像，但是我分享给你吧。嗯，好的。看一下。很好，我这个烂啊，很烂啊。哎，我操！对，这样。这么恐怖吗？你们？不是恐怖关卡、啊，我操！我刚才被那个机器人给吓到了。看到。啊，你现在怎么卡住了？就是我是不是要上去？你要上去，对。那我怎么上去啊？那个蓝色的激光，啊、嗯，你把它调过去。调过去。对啊，那边不是绿灯亮了吗？就是那个什么？哦，我还得再过来按一下是吗？对啊，你是要过来按的这个电梯。哦，不好意思，我以为它会自动。啊，它这个不是自动的。好的，那没事了。好的，我退一下。潘老师，我进到你第二关卡里，突然有点掉帧。我操，这名字关卡。对，它会掉帧，就是会很掉帧。在卡，我的天哪！忍忍，谢谢大家。4090都扛不住我。对不起。我操，这好逼真、啊。
哦，第二个。哇，红蓝激光，这不是我之前的关吗？哎，对，头，我当时参考了你的关。我操！啊！我是傻逼，我才知道这里还有开关要按。操！别这样，凯老师。哎呦，我操！这整的我也想做关卡了，哎，你不是疯了吧？后悔了。哦，我玩完了，看老师。好，我 stop。然后我把它发给你，是吧？你打通了？为什么玩这么快啊？对啊，怎么这么快？显得好像这我智商有问题。我怎么觉得你这整的不对？我整的不对，我操！为什么？原来快是不对嘛，我懂。不是很不，也不是说快不对吧，就是感觉张继海还在卡关，就没想打因为完我了。智商有问题吧。哎，这个不重要，我靠！等我找一下我的文件存在什么地方。打完了又不代表我怎么了，就他妈只代表打完代表牛逼，只代表我会打个游戏啊，又不是又没有代表我智商有问题。哎，我好，操！妈的，怕不是老子智商才有问题？我看看，哎，哎，这个场景我录的在哪里？完了，哎，而且你那个 Qualtrics 那个有没有出现过，就是那个 link 打不开情况哪个打不开？link。就我现在 copy 一个地址打不开，好像没有。我操，那怎么办？打不开怎么会？哎，不是翻这三个，重新再打一个。再拿一个，再搞一个。就是我这里面只能去打开这个，就是anonymous link，是这对，个就是吧？那个，对。那 personal link 呢？为什么要 personal link？啊，那不就打不开啊？我怎么再搞一个？问题我也不知道，我从来都是用那个打开的。我靠，这打不开了直接。潘老师，我直接 Slack 丢给你，好不好？行。什么鬼？他妈太大，不能发送是什么东西啊？这啊！是什么？我怎么这录个了有一点限七制七？的。不是我为什么录了一点七七个 G 啊！我靠！你没调那个吧？哎呀，完蛋了！我他妈录的时候好像那个规格不对啊！估计要传到 Drive 上面去。没道理啊！我没改过什么那个呀、啊。对啊，high quality medium file 啊，MP4 格式，然后 code 也是这个 code。
video， 对啊，我就30:19:20 × 1080啊，有，没有什么问题。完了，行吧，潘老师，我知道了，我传我的那个 Google Drive， 然后只能从那个上面给你。你把它 zip 到一个文件夹里也不行。我 zip 完，它还是那么大，还是太大，对。1.77个 G zip 完，估计也还是1点多个 G 吧。它不让传 Slack， 传一个 G 的就不行了啊。なぜだ、なぜだ。他妈的，我船要上船22分钟，为什么？李哥，你要不要直接传 YouTube？ YouTube 会快吗？如果我传那个，我传那个叫什么？你起码传完，潘老师不用下了，直接看了。你说的也对。我操！等一下 ，YouTube 传。可以，都行，都行，你看出来了。我先 zip 下看看，我先 zip 下。这个他妈太傻逼了，怎么录了1.77个 G 啊？我记得我之前还专门调过的。潘老师，我卡关了。稍等，稍等。你说哪里？就我不知道怎么拿上面这个电池。上面这个电池，好的，就是你下面那块电池拿到了吗？拿到了，不在这儿吗？啊，你现在去用它去放在那个红色的左边这个呀。啊，左边、这个？你把它拿到左边这个，对啊。哦，我操，原来是这干这么用啊！我以为它没有顺序。也不是没有顺序，是没有顺序，但是这个相当于这个电梯是这个红色的控制的。懂了懂了，我没有看出来。好的。等一下，我看看。啊，这样。哎，那我怎么过去了？你妈的，这个 zip 真傻逼！我他妈1.77个 G zip 完还是1.77个 G， 真把 zip 给屌出来。你好粗鲁。好的，我粗，这我也过改。我重新选一个。啊，这个意思。嗯。我操 ，portal 了这是。我是关完4个就结束了是吧？哎，我终于玩完了！你是不是解放了呀，孩儿姐？不是，我想说我能不能玩快一点，结果我真玩了40分钟。啊，可能第一次玩的话确实是这样的。好大！我操！等一下 ，Casper， 你是把什么东西玩坏了？啊，我就按了一下。没玩坏，吓我一跳，吓我一跳！没有，没玩坏。哎，我这816MB， 我看一下能不能直接发。能的，好帅啊！我操！我截个图。哦，我想起来了，潘老师、啊，我把我的视频分成两部分发给你就好了，嘿嘿。你发个病！他妈的，我给他切一下，烦死了。我烦死了，这个什么东西硬推整的哈？垃圾 Z 软件。啊，我这个病到底为什么呀？先搞，我先
突然，真理还回来了。太他妈帅了！哎呦，潘老师，我还本来说想找个合适的位置给你切一下，但是我找不到。我操！怎么进第三张图了？我操！是什么？我不知道哎、欸。应该。潘老师，分了。你的第三张图的入口，你还记得是在哪里吗？你们好，我回来了，有什么问题吗？潘老师，我这个剪给你，我把它剪开，就是剪切，我随便剪一下就好了，还是说？你真是啊！这样我好难算时间啊，老姐。哎，都还是传一下的。你传哪里啊？你先加一下。不是，我现在上传到我的 Google Drive， 要他妈得传二十多分钟，我操！所以我来让你传 YouTube 吗？啊。传二十分钟。传呗 ，YouTube 也要传那么久，我操！我这边上传速度就是慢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传呗，那就传呗，你二十分钟又不睡觉。是的。那我传 YouTube 给你吧。行。你就直接看吧，就像凯老师说那种。Thank you， 谢谢大家。我这个 link 坏了，怎么办？我视频发过去了，你看到了吗？啊，看到了。OK。哎，哦，我是傻逼，我真是傻逼，我操！我操，怎么回事？不是，我就觉得就已经学这么多了，但我老记不住，我操！忘了那还有能按呢。我什么叫已经学那么多了，但记不住什么的？就是之前用过同样的操作，但是我就是突然又卡住，然后突然想起这个电池旁边这个按钮只能按。是的，是我哪里有选什么？就是这个 x 那个 x点开那个 link， 它现在就是说那个 survey 大啊什么大战是什么东西的，反正就是意思就是、这个、publish 过吗？我 publish 过。你今天白天是好的吗？今天白天就烂了，没打开，好像就今天下午的时候就没打开。那中午那个人还是开了，中午那个人就没玩完，他玩了一半，说我那个充电器死活就不好使了，哦、我电脑充电器就烂掉了。他上回玩我这种十分钟的关，他玩了半个小时，你玩你那个要好点。他真的，我靠！而且他好烦啊，他一直在跟我，就是、他在教我做事。潘老师，我直接从这些炮台子跑出来了，这样正确吗？也成，也 OK。是有其他方法。其实你抬头上面。
有一个板子，左边。哦，这个。对。啊！我操！但也没有人用。我是真的不知道，但我觉得跑出来有意思。不做 for party。要不然你试一下二维码。不好意思，你们说。可以了。不是你们说的，你们说的那个什么板子，我他妈都不记得。我还觉得你在开玩笑。哇，这什么情况？这什么情况？哎，第一个就是太没有力了，但是我估计是这个关的 scope 不到，对他大。不想管。哎，我炒菜。我掉下去会怎么样？你可别跳下去，你跳下去你要重新走一遍这个流程。哦，我刚才就差点掉下去，我突然意识到这一点，我操！我后面懒了，我没给他放那个叫那个 block 的那个。太懒了。我觉得你不放 block 才代表真实，不就是应该这样，这才真实。啊，确实，就是其实玩家稍微一乱整就全烂了。这个反了，哈哈，是的。而我刚刚看到有几个插进地底的灯，算了。哦，帧率回来了。是的，好像就过了那一节就好很多了。在这是好的，照前面又不行了。啊。回来了。这个，我觉得跟电脑的配置没有关系。是的，这是跟他们的。这游戏就这样。这是跟他们的。这游戏。美术和技术美术有关系。刚刚说的那个什么板子是哪个？我为什么没什么印象？你没什么印象就别问了。没印象对的，李哥。操！什么意思啊？都在嘲讽。不是，我想知道。因为我，你看，这证明是啥？这不是 block。确实。我想知道为什么。为什么？不是打那边，我知道那边有那个有。你说的那个板子可以用，是可以抓起来用的，挡住是吗？我操，就可以砸掉小炮台。哦，可以砸下来把小炮台砸掉，挡住。对。哦，那我确实没注意到，因为我只是把那个小炮台关起来，后来发现我直接冲过去也行，我就不管它了。我真的就随手一按，我就发现它啪叽砸下去了。可以的。哦，它有个按钮，按了之后那个板子会砸下去。我跟你说，这个东西是枪吗？之前，对你手里面拿枪打，啊，用枪打，我靠，妈，我确实没注意到，妈的。之前妈就是这个东西，就是只要 Clark 他记住了，他就不说了，他不说了，我就不改了。对他只要知道了，我就不管。好，那请 PUA 玩家。对，这他只要不说，那我就不改。そうですね。怎么办？你的 server 怎么办？我在看我的 server， 我刚刚还被我妈骂。做什么？为什么我做什么事情这么慢？说这是你的学习方法，拖到最后学习是你的学习方法。是的，很多人都是这样。效率还很高。能咋？不是，关键是我妈的骂是无缘无故的。你妈在说什么？就是没有，我刚刚在说，我在跟她讲，我被我妈骂，我刚刚真的是，哎，我妈高兴态一把好手啊。对你妈妈会扯到什么学习什么东西？没有啊，是因为她问我在干嘛，我说我在测东西啊，然后她问我说，她问我就说为什么我不找刘雨辰测，我说刘雨辰帮我测完了，我妈突然来了句，你就是做什么事情都慢，嗯，逻辑在哪里啊？他意思是说我为什么现在没有在熬夜做测试？是啊，他没说这个呀，我只是说你帮我测过了。嗯，他就给我突然来一句。我觉得他是误会了吧，他可能以为刘老师干完了。没事，我就是做事情慢，我这个人就是这样。怎样？还差哪儿？啊，so ga，啊，这个时候你就不可以说没有。
是丈母娘说的，都不敢反驳。哎，我怎么感觉这个场景好像来过？啊，是的，关键是你一直在绕这个中间的这个区域走。我知道，就是这个视野是个视角，感觉很熟悉。啊，跟你刚刚对面那个视角很像，因为有点。是的，他的这个可以把你炸飞。Automatic medical systems engaged. 什么东西啊？什么东西炸飞啊？啊，是那个 combine elite。是白白的是吗？对，他会，他右键的那个炮是的。看一下，像宝给王后红的。对、啊。为什么我没有遇到过啊？啊？你没遇到他打？遇到过，你忘了？打球没遇到过。我懂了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你们是不是跟他保持距离打？我基本上都是直接顶着脸，他就死了，就他都没机会怎么打我就。我是喜欢用潘老师的掩体的，我觉得就是得利用一下，给一个合理的 flow。我的掩体被科尔从头骂到尾，为啥他就没用啊？他觉得不好，他走怎么他都不满意。好吧，反正我过去就直接给挂干了，摆烂，摆烂。我觉得你。我觉得你掩体挺好的，我也觉得我掩体挺好的。就是这样，有你要随意说的话，他有时候打枪的那掩体太低了，就没啥用处。沉默了。嗯。等待上传中。好，他这个进度。我怎么看 YouTube 上传的进度？我为什么看不到 YouTube 上传的进度？干，它是一个小字，一行小字。Well is the 一行小字。我操！Casper， 你是准备给我这个玩坏？不是，我想看一下这是干什么的。Okay, 啊，这是控制那个黄色 laser 的呀。就是跟我往前走有什么关系吗？跟你往前走没有太大关系。啊，不是，也有吧？你往下玩呗。带着，操！大家都喜欢抓那小方块到处走。啊，没错。那小方块用处其实很小，你把它晃掉了，晃那风儿后面去了。那它我会卡关吗？那个不是，就这缝儿里面，左边走，就那个电梯，你转吧，我操！你右手边，我都看见它了，你往后退嘛，你往后退，对你再往后退，再往后退出来，退出来，你退再退远，再退远，然后你往右边走一点，你往右边走啊。你再往边走，就是这个电梯和这个的缝隙，电梯和这个啊，对，看他们，因为我他妈那个墙我偷懒了，另一面没用材质。啊，so good。就是你看起来是透明的，但是它其实在那份。我这 survey 烂了，怎么办？潘老师，你都不需要 survey 填 survey 吗？用，我在想办法拯救。你有办法复制一份吗？然后他再搞个新链接。再搞一个新链接啊！啊，就你直接把 survey 复制一份一样的，有办法吗？应该感觉可以。Oh no, for stuff。那这个有什么理由它会过期啊？啊，有什么？我是截止日期啊。我好像都没有搞过。啊！我操，你这个原来如此，我懂了，还挺难的。啊？你懂了吗？
了，我懂了。大约你懂。哼。嗯，卡住了。嗯。哦，我还不能拿上来子。对啊，你别别别，我跟你说一下，啊算了，我不跟你说，你再玩会儿，你再玩会儿。哎，为什么这是没对上吗？哦，这还有一个。是的。我操！等一下，我操！我刚好又发现了一个，就是逻辑漏洞。哪个漏洞？我刚刚有个没做对的地方，你发现吗？卡说是他。那个那两面墙都下去之后，那个就是那个黄色和蓝色到位置之后门没开。对，我发现了，我当时也很奇怪，为什么这个门没开。对对对，因为其实我是用逻辑，我没有用就是说它真正的就是说打到那个上面，让它检测什么东西。不一样，因为我还有一个就是前提条件，就是这个红色这个东西它必须要是在某一个位置，好像。所以刚刚红色的没有通电，所以它不行。OK 了 ，OK， 你现在下去，你现在下去，其实就结束了。刚才那线呢？你把红色，你把红色这个再翻一下，你红色那个按钮再翻一下。啊，你现在红色控制这个，就是因为这面墙挡住了。哦，我要先那个。这样吗？对。哦，搜个搜个。你结束了。你太聪明了。你通关了。哎，好。你通关了，看来老师，这还是漂浮的那个。在哪儿呢？我都没看到。啊，是这两个那个插着是飘在空中的。结束了。我连多余的一句话都没有写。